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有客户留言问，如果已经用了赛弗尼发泡胶封堵了管道，现在需要在原管道内再穿入一根新的电缆，该怎么操作？我来解答一下这个问题。这里我们模拟了一个墙体，里面有管道和电缆，并且已经都封堵好了。需要的工具是一个电钻，另外需要一套打胶的材料。如果施工现场不使用电钻，那么使用锤子和凿子也是可以的。我们在这里呢，还是用电钻来给大家做个示范。操作很简单，让电钻的钻头平行于管道，往里面钻入就可以。钻孔的位置离原来的电缆稍微要远一点，不要靠得太近。电钻的力道很大，千万不要伤及管道内壁和电缆。那么这个孔要钻多大才合适呢？我们要保证这个孔洞能够穿入新的电缆，并且在稍后打胶时胶嘴能伸进去。如果钻头比较细，打孔的时候可以搅动一下，进行扩孔。孔洞打好之后，把粉末碎屑清理干净，这时候再穿进电缆，接着用发泡胶来封堵。打胶封堵的过程这里就不赘述了，以往的视频都有。如果现场的洞比较大，那么我们在打胶的时候还是要用挡板来遮挡一下的。等待它发泡固化，一会儿时间已经固化好了，把管口的这部分切除，就施工结束了。OK， 我今天就说这么多，有什么不懂的、想问的、搞不明白的，都可以给我留言。